哦，我们那个主席、市长还有各局处首长，大家好，大家都辛苦了哦。那首先我要针对呢疫情来做一些询问啦，市长，因为我们都知道中央今天就有讲说，我们6月7号就要进行疫情的各种措施的松绑，不管是在观光上面啊、邮局、学校，然后特别在交通的部分哦，交通局呢，他们的交通部管辖的双铁、客运、大众运输，他们说进入车站的时候都还是要量体温，然后呢进到了那个车站里面之后呢，你还是要维持固定的社交距离，然后如果你没有社交距离的话，你还是要戴口罩。那这方面呢，其实中央也有说啦，这边呢他们只负责管双铁、哦、还有客运这个部分。那我想请问一下，关于就于我们的捷运还有我们的公车这两个部分呢，请问一下，现在我们针对中央已经进行松绑的情况，我们的因应措施还有的规则是怎么样？中央的发了新闻稿是说，他6月7号会对所谓的公车捷运，因为疫情指挥中心跟交通部是不一样的，对，现在公布的是交通部，他们是针对国道跟高铁跟台铁，没错，公车捷运要等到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他大概6月7号才会公布。6月7号才会公布，所以目前为止，那我们的目前是进口可能要戴口罩，但是在车上如果有社交距离可以不戴，所以但是没有正式的公文。我们现在6月4号到6月7号当中，民众坐捷运要不要戴口罩？进口一定要戴着口罩。进口，他要发，他要确定你有戴口罩在身上。就是先给那个检疫人，就是我们的那个要给大家看说你有戴个口罩，确认你，那你进去就可以不用戴，是不是？他进去之后，中央的今天的说法，新闻稿的说法是，他可以有距离的话，他可以不戴。对，那我们但是目前为止还没有正式的公告。因为我跟你讲了，市长，中央说了，他说这边捷运公车松绑措施由我们地方来决定了，所以等到6月7号，我相信应该也不会有任何对于我们地方捷运公车的任何一个结果。所以呢，我觉得我们做事情要快速。我们今天讨论的是说，如果是一样也是社交距离的为主，那我们站在地方政府立场，既然你都戴了口罩，所以我们还是要等7号看他们有没有对于我们地方任何宣布。之前呢，这三天我们大家只要在路口处戴口罩就好了，是吗？目前为止，在中央目前相关的规定，他还没有确定，因为上次命令是他下的。那我们可不可以超前部署啊？就像很简单，酒店也是他下的命令叫我们封。封了之后告诉我们，我们可以开，那正式公文给我，我们就照开。OK， 所以目前为止就是这样子。我们大家现在只有新闻稿，还没有公告，就可以脱口罩了。还没有公告，公告完我们就会按照照办。因为不好意思哦，我这边要讲，我要请市长回答了，因为交通部次长已经讲说是由我们地方决定了，我们为什么到现在都还没有任何的一个下的任何的讨论方式？他说要为我们地方哦。包员，这就是上一次也是交通部说全部公共运输，这是今天他们讲的，就交通部跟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不一样，上一次也不一样，所以我们 很确定的是要等中央疫情指挥中心的规范。那我觉得我们应该要超前部署了，好不好？可以迅速的让民众知道是怎么样的情况。我们会清楚的。其实我们现在一下要看中央，一下要看地方，然后地方又要推给中央，现在时间大概就是6月7号。好的，了解。好，那还有一个就是呢，我们中央现在也是宣布了，艺文场馆在6月7号哦就开始可以开放。活动人数就取消人数的限制了，对不对？所以呢，其实我现在非常关心，就是关于我们的小巨蛋跟北流的情况。我们北流目前为止有针对这样一个6月7号开始取消人数限制，有没有办法开幕？会提前？现在的整个期程有任何的一个规划吗？我们现在期程就照原定的计划，照原定是不是？因为主要是艺人的档期，那目前的压力测试会在两个。一个是梅花座的测试，另外一个就是满载测试，所以现在已经开放了，所以我就不需要梅花座测试。OK， 这是最新的新闻嘛？好，了解。现在不用梅花座，那我们现在满载测试大概是什么时候？有要提早吗？8/22，还是一样8月22号？主要是艺人档期，所以我们现在6月，我们还是要等两个月。艺人档期的问题，对。所以艺人现在卡在就是说他们艺人的档期，没办法，目前就是8/22敲定那一天。因为我认为啦，8月22号暑假也过了。很多的那个年轻的学生，他们也其实也没办法参与到这样的一个盛宴，我觉得认为非常是可惜的事情啦。因为北流我们都一直在等待，那现在因为疫情，你看中央已经取消了这样的一个人数的限制，我觉得我们是不是这边可以来看一下有没有办法来做一个时间性上面的修正这样子。那小巨蛋呢，7到9月的艺文团体哦，他们相继取消。那现在是不是你们有进行一个联系？希望他们就是说我们已经都公告了，我们会开放。那有多少团体他们想要在7到9月？现在在受理申请。
OK， 那 有任何的团体回应说他们愿意吗？目前有啊，而且我们减半所有的场租减半。对，因为我刚刚有问一下我们的局处啦，那个他们说现在好像七到九月，目前原本取消的人他们还是说不愿意回来，所以等于我们会有两个月的空置期。因为他都排到明年了，那空的部分我们开放申请。对，对，那针对于我们这个小巨蛋这两个月的空置期的话，我们到底有没有相关的一些规划？我们就是开放申请，已经有团体来申请，但是也要经过相关的那个文化局，他们会做审查。Okay， 不过减半是个好事啦，希望更多人来参加。场租全部减半。对，那现在还有一个重要的是，我们小巨蛋动辄每次演唱会都上万人，那呢我们解封之后还是必须要依照实名制嘛，对不对？那请问这个实名制的整个 SOP 是长什么样子啊？就是我们有一个 APP， 对，所以进场的时候叫 MyCode 嘛，对不对？那你们现在每个民众，如果说今天办了一个上万人的演唱会的话，是每一个人都要拿着身份证，没有，我们不是前面去刷，我们直接用手机扫描他的身份证，对，在现场嘛，对不 对？所以到时候如果开放演唱会的话，也会这个制度大爆满，民众要三个小时以前才能够去。没有，我们每一个人员身上的手机都可以成为扫描器，都能够提早超前去思考这样的事情。现在都在像动物园都在测试。要实名制很难，因为我今天坐这个位置，然后呢有没有绑到我的身份证，都是一个考验，对不对？因为他还有购票记录，你们要怎么去绑这个问题啊？他有购票记录跟他的身份证的扫描，所以就是说我在购票的时候，我就要登入我的身份证。现在是这样的情况。基本上购票的时候就是实名制嘛，那实名制之后再跟身份证，我们这边也会做勾稽。如果发生疫情的话，可以查得到。好，我希望这个东西都可以有一个详细的说明啦，因为我相信在这个地方你可能也没办法说得非常的清楚，可是我觉得未来都是我们对于艺文团体这种表演很大的一个挑战哦。还有现在还有针对场租的减半，刚刚你也有说到吗？那现在可能就是可能会延到明年年中，在场租减半这个部分，场租减半是有可能，因为有好多开始到12月6号六个月。那我想请问一下，就在这段疫情期间有受到影响的，他们也可以享有这样的减租优惠，如果他的申请期间不是在明年年中以前。今年，因为我跟你讲，有一些团体他们的表演是来 Christmas， 今年我们6月7号才开始减租，就是有一些特定的期间的表演，如果我的团体的唱的歌都是圣诞节歌，我可能今年可能受到疫情影响，我没办法，我一定要到明年的6月以后。或者是像我们的金曲奖也取消啦，都通常都在6月30号左右嘛，那他们明年也是要在6月30号，我们就没办法场租减半，所以可不可以针对影响到的艺文团体进行也是场租减半的这样的一个政策？我们现在预计，我们现在已经公告的是6月7号到12月6号，所以如果您说的是明年的部分，我们可能到时候要再讨论一下明年要不要再减半。只要是我们可以再讨论受到影响的，我觉得都应该要去帮他们争取，好不好？让他们都可以享有场租减半这样的一个议员提供，可以提供具体一点的内容给我们再做一些讨论。OK， 了解，谢谢哦。那接下来我要针对我们的市政部分，有很多没办法解决的地方，来，你们各取就可以先回去了。没办法解决，我一定要跟市长来讨论一下。我觉得真的很心塞，这个市府一直都解决不了问题。我们在部门质询也提出了，然后呢，局处首长呢也回复的。文都是我有点无煞煞，我觉得说这是什么意思，非常没有诚意啊，那个也觉得傻眼哦。所以我在这边呢，希望可以透过市政总质询来跟我们的市长来做个讨论。目前建筑施工发生的施工问题哦，因为前阵子我接到我们文山区有居民反映旁边施工，他们觉得有吵杂，他们去抗议，然后呢就是。他就澄清到我这边来了，然后呢，我就接获这样子案子，我就去了解。那结果那个建商有跟我讲说，他们其实都很想要，就是说在一个合法程序下申请一个很核准的批准进场施工时间。可是一直以来哦，他们到处碰壁，都没有人要理他们，每个人都找不出一个方法。来看一下目前施工的工程的规范哦。台北市建筑施工时段管制办法就有提到，第四条提到我们的施工作业哦，平日不得在晚上十点到隔天早上八点之间施工，这是 OK 的。那例假日呢，也是在八点以前，12点到2点，然后还有6点晚上也不可以施工。其实我认为这样的规定呢是非常合理的，因为很多民众他们就是作息时间就是这样，所以我们不希望施工都会吵杂到民众的正常作息时间。那其实呢，在这个地方啊，也有说到，如果没有依照这样的施工时间去做的话，他们不管是会。罚他们18000元到90000元上下的罚款以外哦，市政府也会强制勒令停工。
可是市长，我想问一下，不同的工程，他们会不会针对不同的环境因素，还有施工的条件，有遇到不同的问题要去做调整？会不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目前是只有，因为他们不一定能够在你们所法定规定的时间，如果有各种因素、环境因素啊、施工条件，没办法去做排除的话，一般的建筑工程还是依照我们这个施工的时间。没错，这是一个大原则，大原则问题不会去改变。可是有没有例外的情况？我在这边就要提到，我们在文山区新龙路三段就有一个建案，现在是这样子，它唯一紧邻的道路是我们在文山区这个地方，非常的交通拥挤哦，车水马龙，然后还有学校、医院啊，各式各样商店街，那其实很密集，我们都知道公车呢进进出出往来也很密集。可是现在呢，这个施工的工作啊，他们要申请吊挂作业，我们来向市府各个的局处来进行澄清，还有寻求批准，结果全部碰壁。我们来看一下，市长你看一下，建管处表示，因为你路边有12000伏特高压电，所以我们吊挂必须要单向车道两条全部封闭哦，然后你才可以进行，这样他才可以那个吊挂作业才越过那一个他们的高压电缆嘛，不然会有公安的疑虑，合理对吧？那交通局跟交通分队怎么说啊？这地方不好意思哦，你们白天不宜施工，会造成交通冲击过大。交通局说，哎，不好意思，不是白天哦，全天哦，你要吊挂的话，你占用车道，因为前后相弄过载，公车的问题很大，因为怎样我不能通过，我一定要绕道转弯。所以在公车营运时间，不好意思，你不可以通过交维计划，你也不能吊挂，所以不好意思，你路权申请不到。所以请市长您看一下，这是建商提供的时间，公车营业时间红色上面对不对？5:30到差不多12:00，我不能施工。再来呢，下面施工规定的时间呢，也是我们晚上10:00以后到早上8:00以前不能施工。所以市长，请问一下。一个绩优的建商，他们想要在那边盖房子，该怎么盖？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个方法？是一座，而且这个我已经哇，跟你们中间已经不知道来回讲过多少次，你讲的这个希望可以解决。你讲的这个个案，其实它是已经屋顶板盖了。那后来在公务咨询完，我们有找相关局处来讨论，对吗？那你们回应我什么？讨论完，市长。他们回应我们说，他说不好意思，我觉得这边要等待电缆地下化后，我们才得以解决。我们都知道电缆地下化过去一直来都是我们文山区很重大的问题，那大家很想要改变，可是有时候会碍于我们的道路可能过于宽窄小，或者是居民不想要把他们那个高压电放在他们的门口，所以这个问题并不是说一两年可以去做解决的，可能十几二十年都没办法解决。那未来我们新龙路三段，不知道市长你有没有去过那一条路，就是很多老旧建筑，大家都在等待危老重建施工啊，还有都更，所以这只是一个开始而已。如果这个一个开始都没办法做，然后让人家的厂商一直在那边等待，那请问一下未来我们这整条怎么去做一个改善，还要我们等待电缆地下化？这是你们给我回复，就是我刚一开始说的，我真的看到汗颜了，我不知道怎么回答。你讲到一个对了，因为主要是没有人做整合了，因为每个人都你问每个局有他不行的时间，合起来就通通不行了。所以這個、没错，你讲，我想这样好了，用个案去看全部。我们回去开个会，看这种事情怎么解决。对，而且市长，谢谢您的那个回应哦。那在这边呢，我一定要提到，我们这边台北市政府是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哦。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因为呢，在这个第四条刚刚提到说，这样的平日还有假日这两段时间哦，不能施工的最后一条，你们协上。本府工程主办机关报本府核定自行管制者不在此限，什么意思？就是我们市府自己做工程 OK， 弹性时间我们都可以随性，我想要什么时候做就什么时候做哦。那你们民众的话，不好意思，法令很死哦，就是这样子，你不可以施工就不可以施工哦。所以呢，其实在这边看一下，我们来了解一下都发局呢，你们在过去两年加速了社会住宅，我认为社会住宅本来就是要快速让大家可以赶快享有到这样的一个价格，还有一个居住的权益哦。但是短短两年呢，一共有19件的建案，好不好？然后呢，也都是申请弹性施工时间 ，OK。然后本府只要你们自行核定就可以哦。过去108年以前都没有这样的一个弹性施工的申请。那新工处104年到现在也是18个案子。
然后也是，其实旁边的居民也都有常常跟我们反映说，真的会扰民哦。然后再来呢，水利处一件，然后呢一直去开那个建商他们的那个罚单的警察局也一件了。市长，为什么我们的市府都可以去做一个弹性，对我们的民间想要合法申请的优良的厂商，却没有办法让他们寻求一个折中最好的方式？因为他们都希望这个案子可以赶快落成，没有人希望卡在那边，每天就是在我们的市政府中间跑来跑去去找一个方法。因为他们其实诚意十足，他们有提出很多很多的就是解决方案啦，那在这边到处都碰壁，就说不好意思。所以这个东西我一直卡在心里，我一直觉得说希望市长可以了解到，有的时候你们对自己是一套标准，然后对民间又是另外一套标准，其实大家都觉得看来其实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好，这个这显然是一个很实际的问题啊。对，而且我们公家做的都不受限制，私人做的都受限制，对啊，对，这的确是问题。我们回去处理。好，谢谢市长。好，那再来接下来呢，我要针对就是行人的用路权，我们来做一个讨论，好不好？就是2012年纽约市长啊，还有纽约的交通局局长，他们召集了很多的相关的交通的协会，一起来做一个整个他们的纽约市的，不管是用路人的权益，还有整个城市街景的一个通盘的检讨，他们希望可以找出一个方针，然后呢来就是改善大家行人用路权的各种权益哦。所以其实我们都知道，欧美他们用路人权益其实走得非常前面。那我们台北市政府呢，在这边其实也要鼓励一下我们的市长，因为我们现在进行很多邻里交通改善计划，我认为都是对我们行人用路权非常大的一个进展跟进步。所以呢，不管是说会设行人行道也好，或者是实体的人行道也好，这都是保护我们人在走路上面都不要免于被外力去碰撞啊，这些都是好事。比如说忠孝路二三段啊，这些人行道我们都本着智慧人本，你们写的 proposal 上面都有这样以人本为出发。所以我在这边想先丢一个问题给市长回答，请问一下，会设行人行道跟我们的实体人行道如果要二选一的话，市长你会选什么？绘制就标线人行道跟那个实体，实体啊，实体就是有一个台阶的那种实体跟会设型。有实体的当然它是对吧，比较安全的。没错，有实体的话就有一个人工的屏障，因为有的时候会设型我们是比较像是妥协后才做的会设型，因为我有时候走的时候车子有时候或许要交错，所以他们会开到人行道上，所以呢其实有时候其实算是还是危险，可是我们也是各方的折中的方向才做出这样一个标线型的人行道嘛。那可是现在遇到了一个问题哦，市长跟你报告一下，新工处啊，现在人行道的标准，你要做实体人行道必须要12米，对吧？12米以上，如果不足12米，我们要维护行人的安全的话，也只能要会设行，这其实都是合理的啦，因为有时候宽度的问题嘛。可是如果现在市长，我提出一个问题哦，如果现在计划道路路宽不够，确实是事实，可是道路两边他们的地主愿意提供空间跟宽度来给你们做实体人行道，请问一下要不要做？无偿提供。跟议座报告，这个你在部门咨询的时候已经咨询过，然后我前天的时候我去现场，我们去会刊一样没答案。看过没有？这个部分我已经交代同仁要处理了。对，交代同仁要做的原因是什么？这个的话，因为它是属于公众通行嘛，然后前后也是跟我们的人行道衔接嘛，所以说只要是地主，他提供无偿提供给公众使用， okay, 我们是可以来做的。我觉得这样是真的很好，因为我其实在部门咨询，市长要跟你说，我在部门咨询就讲好久，就是未来要说服你们，只要是周遭的地主，他们愿意无偿提供条件或者是空间给我们的市府去做实体的人行道，我觉得这都是在我们的人权还有人行道的用路权上面是一个很大的进步跟进展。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在咨询的时候，其实会刊不止3-4次哦。然后呢，我们的新工处都一直跟我们说不好意思，因为是12米以下，所以我们不做。即使旁边，即使旁边，对，我觉得我们未来我们的各局处都要一个高度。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希望大家民众用路要安全。对不对？以这样的为标准，而不是说不好意思，而是12米。你们每一次行政程序不是质询的时候，我们都知道在地会刊，你们一到现场就说哦不好意思12米，然后我们跟你们说旁边人愿意提供，然后你们说哦不好意思，可是这个地方还是12米以下。
对吧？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改善，我觉得真的要给鼓励，也要谢谢，也希望未来呢，只要有任何的，不管是计划道路，只要周遭的人愿意无偿提供，我们就要这样的格局去开辟这样的实体人行道，好吧？谢谢哦，谢谢。来，我现在看下一个停管处的问题，我也要跟市长报告。其实过去我在质询的过程当中，我有一直提到关于购买月票、停车月票的问题啊。因为我们文山区呢有不少的停车场，像是花木市场，然后兴隆公园呢，他们买月票我都要常常在外面排队排好久，有人排一天两天以上，就坐在那边闻一些废弃物啊，然后呢交换啊，交换就是阿公阿妈去排完，换我排你排，这样子其实有时候看真的于心不忍了，就觉得说对于我们一个首善之都这么好的一个城市，还会有这样的露宿街头的情况，我觉得就一直想要改善。那那个时候呢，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二月对不对？所以要谢谢我们的处长在这边做了一个全面的线上化登记哦。可是呢，其实市长在质询的过程当中，我说线上化是好事，但是我希望的是什么？还是保有部分的趴数给在地排队的居民来进行排队。为什么？因为最近呢，我跑到各个地方去做一些了解，很多人都跟我说什么？哎，不好意思，我们有阿公阿嬷，有一些老人长者，他们不会用电脑，哎，他们不知道怎么样去线上去做一个抽签。那有一些呢，可能是外地的人，他们觉得说，哎，这边开放了，我来试试看。我其实没有那么样的需要，可是我来试试看，哎，就抽到了，你知道吗？现在遇到这样的情况，所以反而现在在地的居民怨声载道，他们都说可不可以拜托，等到疫情结束之后，趋缓过后，再开放部分的格位，让他们来去做现场排队抽签。跟议座报告，那关于说年长者他对3C的使用不熟悉的话，其实我们到目前为止未来也会继续提供，因为市长在这个管理室这边让他来登记使用。因为我在跟市长谈论，你还记得我们那时候到爱沙尼亚去做一个探访对不对？那我们去那个他的医化中心 speaker 有跟我们讲到，他们那时候在进行投票的这样的一个线上化的转型过程当中，到现在还是哦，他们觉得说在我们在追赶高科技的速度、快速脚步的当中，我们必须要照顾到那一些不习惯于用高科技的那些族群，因为你一个政策如果没办法让所有的人都能够享受到或者去使用的话，它就不是一个好政策。所以他们线上大选的时候呢，还是留有一天，还有一天到现场去投票，对不对？让那些还不习惯于医化政策的人，他们还可以去现场做投票。所以我认为啦，疫情期间你们线上登记是 OK 的，可是疫情过后是不是还是要回过头来去照顾那一些他们没办法去做现场登记，去做线上登记的那些朋友们？我们回去再研究了，看看怎么做到更。因为高科技化本来就是这样子，这就是一个过程了，我觉得是一个过程，可是我们必须要回头还是要照顾那些不习惯的人，然后我们再慢慢与时俱进去做改善，这都是慢慢的，我们不要操之过急好吗？好 OK。 那其实在这边我还是要针对月票这件事情，其实很多议员都在讨论哦。我想要问一下市长，您针对月票的定义是什么？月票对，停车月票的定义就是购买月票就是月票，这还有什么定义？有定义。通常啊，我之前在美国的时候，我住 New Jersey， 我常常去上学，所以我要进出城，我要从 New Jersey 坐到曼哈顿，我们就会计算，因为他们有分两种票种，一种是 pay per ride， 你一次付一次的钱，另外一个是 unlimited， 就是我会计算我使用率有那么高，如果有达到那样的数字的话，我就会选择用 unlimited， 因为我觉得划算，相对有优惠折扣。这种方式呢，用在我们的市府或是各种政策，都是希望能够鼓励大家去采用就是大众运输交通工具，对不对？因为我们行销学有一个就是叫厌恶损失的，就是相对于得到的钱，如果失去的钱这样的比较，大家对于失去的钱都会比较看重，所以呢，我先付了这个月票的钱，我就会加重我使用的密度。所以呢，其实很多市府、世界各国政策，他们在做这上面，他们都会希望能够采用这样的一个鼓励大家消费的这样的一个心理学。所以在公共运输上面可以减少碳足迹，大家都会用月票。可是我们回头过来去思考这样的一个月票套用在我们的停管处上面，所以我常常会想不通。
因为我们每次都好像是上帝抽选 lucky 的选民哦，大家去抢这个票，然后呢，有没有投抽中的也不知道。我到底就是现在就是遇到一个困境，就是说我享受这样的折扣，因为我现在给你们看了一个表格，就是这样，我们经过了计算，品管处资料统计，现在我们每小时嘛，收费是20块钱，对不对？然后呢，一个月平均使用的次数，也是你们提供的资料，14.3次。然后呢，我们预估每一次大家使用我们停管处的月票，我们都会停大致上12个小时，这个平均值，20×12，再乘以每一次我们用14.3。民众他们使用月票，其实他实际上，如果你今天不用月票，我实际只要付出3432元哎。那我们现在咧，我们的停管处收大家月票多少钱？4800块。所以等于我们市府吃掉了民众1368块。所以月票不是一个划算的事情咧，民众他们不知道他们预付了这么多的钱，因为现在遇到很多情况就是民众他们要去停的时候停不到位置，市长，也就是我要吃到饱钱，那个餐厅先请你先付一下我们吃到饱优惠的价格，一进去说哎、欸、不好意思没有位置，现在到处民众都在说他们没办法停到车位，还要付这样多的价格，非常的不合理。所以我认为是不是应该以实际上民众的使用次数来进行折扣，这才是一个城市该进步的一个想法。因为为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北捷哦，他们取消悠游卡8折优惠，用忠诚回馈。我认为我们停管处可以使用这样一个方法，因为技术上现在都是车牌辨识直接进场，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啊。要大家实际使用，然后再进去折扣，而不是说一开始先给你折扣，你有没有用到不是我的事情。市长，你了解这个概念吗？因为现在民众提不到那么多的次数，然后你们还收这样的价格，其实已经是与时俱进，已经跟不上了啦。不希望民众长期的使用。对，现在听得懂吗？因为我们现在北捷哦，有针对你实际的搭乘次数，11到20次有现金回馈10%，它是针对你实际上有使用到的次数，然后21、30到15%，那31到40是20%，这样递增51次以上就给你30%优惠，它是针对你搭乘几次来做一个折扣。你懂我意思吗？是。所以我们有没有办法以后未来停管可以保留一样，保留我们的里长里民的优惠以外呢，我们设一个天花板，一样是你们现在的4800块，可是以前呢针对我的使用次数来进行一个折扣。跟一桌报告，那这一部分包含使用次数越多，其实它到最后转换就是说使用时间越长，那会得到更大的折扣。那以我们现在来看，其实我们台北市停车场的一个算是困境啊，其实它使用时间都很长，所以我们停车场向来都不太够用。所以说现在把它当成是不够用，因为民众都成塞爆在那边、啊，是因为停不了，使用时间比较长。所以说如果现在是用使用时间越长，它的获得折扣越大的话，其实是在鼓励不是是用次数来对用次数来算，不是使用时间。数到最后，因为这个经济的行为，它到最后还是会回到时间。它因为实际我们看来，不要用时间去计算了，如果用次数去计算了、这样也可以提高周转率啊。如果这样，就是那天花板拿掉的话，会更实在。而且超卖的情况、那你们要怎么解释呢？哎、超卖这部分我跟因为我们已经经过精算了，我知道。我们把每个停车场拿出来，就发现民众平均的使用的时间跟次数，然后再去乘你们4800块，根本就是超收啊。没有，这跟一桌报告好。那目前我们是在我们月票算法是以8小时来计价，所以是每天8小时20块的话，所以4800是这样算出来的。所以有没有办法改变月票改成忠诚回馈啦？以针对他们实际的使用的次数来做打折，我的意思是这样。这个，因为你们一直预收，然后人家用不到，所以才会出现问题啊，对吧？这个要嘛，你一下子讲，我们要回去想一下，真的。对不对，市长？你先收他们钱，结果民众都一直在反映说，我每次要停的时候都大塞满，所以我都不能停我那个有付月票的那个停车场。那我还跟一桌报告好，那您上次因为月票这个问题，我跟你讲已经卡太久了，好多议员都来提，每个人都提不出方法。你们用月票，民众一般的想法都是觉得我月票版就应该要停到车位，为什么不给我停车位？还不如用忠诚回馈。现在我看悠游卡的技术，还有整个前面的那个车牌辨识，都会克服这样的问题啊，好不好？因为我常常每次他们又一有窘境的时候，我们办公室大家全部然后召集各种大家的民间团体啊，还有学术组织都来帮你们在想办法，可是每一次都卡在你们。
这个是我们回去想想看，这个可能要找专家来讨论一下。对，我觉得很需要解决月票，不然每一次各种问题没办法有一个采取最后的方法，好不好？那接下来再讨论一个停车格，智慧停车格。现在智慧停车格呢，在两年前陆续我们失败了，有两种，一个是智慧停车柱，一个是地磁嘛，对不对？那现在智慧停车柱呢，主要是在哪里？我们的市府前面。另外一个地磁呢，就有仁爱路、杭州南路，总共2390。今年3月南港也加入了，恭喜！那也是1468个，总共快接近4000个哦。那其实这两个他们的设施主要提供的都是停车的即时资讯。那其实智慧车柱它提供的，也就是一个在前面可以设入他们的那个叫什么车牌，然后你可以进行即时缴费，这一个功能就是这样而已。然后呢，一个智慧停车杆，市长要价20万哦，一根。然后呢，便宜的也要12万一根，而且一个停车格哦，必须设两个，前面跟后面，所以你一个停车格就要花40万。大角度的辨识情况下，我们有问很多人，大角度情况之下，只有3×5的辨识车牌的水准。所以呢，前后各一根，至多7×。所以很多的情况，其实有很多的厂商跟我们讲说，其实这个情况哦，就是还是要靠人眼，所以并不能完全摒除我们想要一开始设置这个智慧停车柱，去消掉那个旁边平常骑那个小蜜蜂来放那个我们的那个叫什么停车的那个停车票券，所以你还是要靠人力去在后台去做一个车牌辨识这个标准。所以我认为一个停车格要两个，然后呢整排我看。我跟市长，这个整个台北市停车收费的历史过程，我们来了解一下哦。全台北市在1992年，我们都有设置路边计时收费器，鼓励民众自主哦去投硬币。2005年呢，可以悠游卡支付了，很棒。那2006年呢，又设置2680个悠游卡做的收费式的停车计时器哦。那最后呢，为什么？现在我们大家没有看到路上有，因为使用率偏低，所以在2011年的时候，所有路边的停车计时收费器全部拔掉，然后呢，全部改回现在的人工收费。中间经过了这么多的历史跟历程，从建到拔掉，到现在我们又要重新把这一根根很丑的柱子再放回去。我们过去一直以来要争取的就是人行的用路的道路的宽度，还有机腿。我们努力了这么久，结果现在市长，我们又要这个一个合约签字多少？8年呢？这个柱子一放下去要8年，一根20万。没有。我的问题就是有这样的必要，在破坏我们市井接融的情况之下，在做这样一个实验跟挑战吗？这个在内部已经辩论很多遍了，这个还在辩论呢。我要讲一下我们消费者使用的体验啦。那时候我去杭州南路吧，那边有一个市府官邸沙龙去找朋友。那个时候我就是那边是一个地磁，我觉得使用非常方便。为什么？我一上车就看到旁边有一个单子嘛，上面就一个 QR code。我就直接扫了，然后他就说不好意思，你现在不能缴费，你要离开之后。我觉得哇，就精密到这样的程度，他们一个也才5000块钱，地磁才一个5000块钱，然后相对是他们的1/20倍，就是比那个停车柱1/20倍吧。那我要离开的时候，我在那边等差不多1分钟吧，因为我想说整个资讯的回报应该是有这样的时间。然后1分钟之后，他说您现在呢只需要缴多少钱，你还可以绑智慧型的 APP， 你付费还可以打折。我觉得其实地磁这个方面呢，就可以补足我们智慧停车的各种功能。在这边我认为啦，我还是投地磁一票，因为那个街景我实在是没办法去想象未来那整排这样一条一条住。而且我们台湾的天气湿热下雨，刮风下雨，以现在平常你们测试就是只有7×的清晰度，车牌清晰度。那以后未来呢，像我们的 U-Bike 驻车的桩的损坏次数哦，从1906年到现在合计就2950次的损坏次数哎。所以电子设备其实在我们台湾这样闷热潮湿的情况下，确实是很难以存活，所以说要保固这样子。所以我认为在这边加上人工的开单，这样的情况前前后后，我觉得还可以补足在地
就是比如说交通啊、治安上面的一个无形的助力啦。所以这个地方，我希望我们的市长可以去思考一下。我不希望就是说一个停车格，然后都花40万去做这个柱子，我然后又是回到了好像好久以前的年代。那我们以后未来要拓宽我们的人行道，可能要更多的历程、更多的抗议，才可以去做更多的建设，对吧？这一题其实内部讨论都变了，都有。所以我们现在也没有说一定怎样，还在讨论这个，但是是、而且一签就是8年哦，8年市长。明年1月1号就要上，就要新约嘛。这个的确是一个讨论的题目，到底要怎么做？对、啊，而且你们增加就是那个辨识车牌、现场即时支付，已经可以透过我们的云端 APP 去做客服了，好不好？市长这边再了解一下。那刚刚其实你们停管处有提到了，就是周转率的问题嘛。那过去也是有一个历史过程，10年前停管处你们就说1小时计费其实不合乎常理，以时计费不合理，为什么？因为有些人停10分钟我就要付1小时，所以呢在经过多次的我们的政策的讨论之下变成半小时，对不对？那如果未来呢我们的智慧停车包含这个地磁的话，我们可不可以改成以分计费，让民众呢，我就算停5分钟，也不用付半小时的钱。这理论上是对的，就是智慧化以后就是以分计价。对，好不好？好，我觉得这边我们都可以尽全力的去做到，让民众可以以合理的价格去做他们的这样的一个付费。那再来呢，针对我们的480块敬老点哦，我要讨论到关于这次的疫情。就是疫情我们都知道，那个时候我们的敬老卡其实市长都是希望鼓励那些长辈能够出去多做运动交流，不管是说捷运的搭乘啊，还有猫缆啊，还有各种士林官邸去观光。可是针对这次的疫情，我们的480块基本上是用不到的。那这个480点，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到底接下来有没有进行沿用或者是扩大办理？那我先跟议员哦，这个就是我们这一两天在讨论的，因为现在振兴券，那个振兴券有4个用，对，那个搭配那个敬老卡要怎么用？我们正在讨论。中间疫情期间呢，他们损失没有去使用的，可不可以延后去给他们进行一个补足的使用方式？正在考虑，正在讨论的，因为就是说那目前方向是比较偏要还不要？不是可以的，但是就是说多少钱怎么做？因为市长。还有针对这一个我们的敬老补助哦，我跟你们调查调阅的资料，我相信是从2月开始嘛，我们的疫情就开始爆发，对不对？结果我跟你们柜局处调2月到4月的尚未统计完成，我说我今天要质询，你们给我数据，所以表示从过去到现在，你们针对敬老卡这个部分的点数都没有做任何的一个相关效益评估，对吧？他们有跟你们回报吗？市长，你知道这480点也480元，其实长辈都用不到，你知道这件事情吗？知道，因为我们预算就没有编满。那你怎么知道？为什么？那我这边怎么要不到2月到4月的资料？他们说他们尚未统计完成，抱歉，还没办法提供。现在已经6月了，市长。有的，这个一定有数据的。所以表示你们及时性不够嘛？我们都已经六月了，2月到4月资料，长辈用了多少点都不给我。我们要怎么找出一个方式？报告议员一下子哈，其实那个可能提供的那个局处不一样了哈。那今年呢，我们统计到3月为止，大概整体而言呢，我们花完480点，然后有16.43%，大概占44000多人，其实有这个数字了。OK， 这个那我们要的时候怎么提供？对啊，那个议员，你问到一个我们正在思考的题目，就是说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前几个月没有用完的钱，对啊，然后最重要的还是啦，让长辈可以用到实际、真的使用到，然后扩大，因为我看到的这个项目都是希望他们有租去之后，可是确实有些老人家他们行动不方便，他们可能只是想要到街角买个吃的，希望在这边可以再针对480元，好不好？来多做一些扩大办理啊，还有医疗上面的一些小补助，对于这些长辈，他们真的未来的生活，他们其实也就是一些小确幸。我觉得我们就是社会福利这方面还是要再做补足，好不好？好，这个正在思考了，因为趁这一次这个振兴方案呢、可以作为促进产业振兴呢。那其实。还有一些问题，可是因为时间不够，我觉得还是未来可以做讨论。现在1分钟，我想要跟市长请问一下，您在市政上，你觉得自己是不是一个敢于创新的市长？对啊，
改变成真嘛，对不对？那时候我们都有讨论到，希望能够改变。可是我发现，在跟我们各局处多方讨论的情况之下，大家都只针对自己局处内部 routine 的工作来做一些改变，却没有常常会有突发奇想，或者说来做一个实验的精神。所以其实我们根本很难改变成真。一个城市、一个社会进步，都会要有人跳脱框架去做一些想法跟改变，这城市才会有建设，才会进步。所以我在这边斗胆的想要建议我们的市长，有没有办法以后未来针对每一个局处，希望他们在每一年都可以提出5个创新方案，然后我们大家来寻找一个实验场域来做一个这样的实验。可以，这很好。可以吧？可以。太好了，谢谢。我希望到时候未来可以看到一个详细的 proposal 跟计划，不然的话每次都是好像我们在帮大家寻找方法，然后讲破头了，他们说不好意思，不是我的业务范围，我不进行讨论，好不好？好，谢谢，谢谢市长。谢谢。